好，同学们，我们接下来呢，一起来看第二部分 Part Two 啊，也就是我们的图画作文，那么是描述文的另外一种命题形式啊，也是近年来呢，我们四六级考试中出现的越来越多的图画作文。那么它的一个具体的形式呢，一般是一幅漫画。那么看漫画呢，我们要注意，在看懂漫画这个图文两部分的基础上呢，我们要能明白这幅漫画它揭示的一个什么社会现象，或者说一个话题啊，也就是说呢，是这幅漫画它的一个寓意啊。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同样的一幅图画作文，它的一个写作呢，也是按照我们说总分总这样一个三段式的篇章结构。好，那么第一段呢是描述图画，揭示图画的寓意。第二段呢，同样的也是一个利弊或者说原因的分析啊，基于我们上述的这个社会现象或者问题呢，分析它的利弊影响或者说原因。第三个呢是总结，那么提出个人的观点、态度或者一个做法的建议等等。好，那么同样的呢，我们来看一下图画作文啊，它的一个写作的模板或者说一些句型的参考是什么样子的呢？那么我们这里呢，一二三是按照一个篇章结构，好，这样一个结构段落呢，给大家，这样给了一个参考的模板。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第一段描述图画，我们可以怎么写呢？我们看一下第一段，In the picture we can see 啊，we can see。那么就简单的描述一下图画的内容。The picture is intended to draw people's attention to the problem of。那么这个图画呢，它的目的是 be intended to 啊，它的意图是什么？它的目的是什么？那么这样一幅图画呢，它是为了吸引人们对于什么什么这样一个问题的关注，或者说引起人们的注意。Nowadays，好，那么具体呢，对这个问题或者说现象呢，再进行一个阐述。Nowadays，怎么样？And this phenomenon has aroused a big concern。那么近年来呢，或者说最近啊，出现了怎样的一种社会现象，或者说上述的一个社会问题啊，那么已经呢，在我们的公众中啊，引起了高度的关注或者说关心。Aroused big concern，注意一下搭配。好，那么第二段，也就是我们的中间段落，需要我们做一个具体的分析。There is no denying that something may have quite some bad influences on in the first place. Additionally, finally，好，那么这样一个我们说参考的一个模板中呢，第二段是分析了它的一个影响。那么这样一个社会现象或者说一个问题呢，它的一个负面的影响啊，我们说 there is no denying，或者说 undeniably，或者说 admittedly 啊，我们说无可否认啊，这样一个问题呢，它有很多的负面的影响啊，对什么产生负面的影响？那么第一点是什么？然后是什么？最后是什么啊？我们说不管是分析利弊影响还是原因，我们要做的就是注意一下总分或者说总分总的一个段落结构。那么还有呢，在分数的时候，你们的分论点，那么要做到一个层次分明啊，逻辑前后，结构要清晰，而且呢要详略有当。好，那么第三段落做一个总结。From what has been discussed above, I believe that to be more specific，那么给出你的个人观点啊，给出一个原因的陈述。好，这呢是一个图画作文的一个参考模板啊。那么希望大家在具体的写作的时候呢，按具体情况具体分析，能够有所借鉴。好，同样的呢，我们按照图表作文的一个讲解方式呢，我们也是给大家提供了那么两个例子啊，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这个图画作文的写作方法。首先拿到这样一篇图画作文，同样的，我们第一步还是进行审题。那么我们说图表作文呢，它的一个审题的三大点呢，通常是一个英文的题干啊，以及有时候会给出一个中文的提纲。那么第三个呢，也就是说图表本身啊，图表本身它的数据信息，它所反映的一个变化趋势啊，所揭示的一个社会现象。那么同样的，我们的图画作文呢，通常也是由这两大部分组成，一个是题干啊。那么近年来呢，我们的图画作文这个漫画作文，它的题干呢，一般就是一个英文啊，英文部分啊，而且呢，这个
图画呢一般是有图有文啊，也请大家注意一下。好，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英文部分的这个 directions 题干。For this part, you are allowed 30 minutes to write a short essay entitled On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Your essay should start with a brief description of the picture. You should write at least 150 words, but no more than 200 words.、啊、我们说首尾是一个基本的四六级写作的一个要求，那么在规定时间内写一个多少字数的文章啊，尤其呢我们要注意这个字数啊，一般六级作文我们说在180字左右为宜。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文章这个题干部分啊， Write a short essay entitled， 那么文章是一个命题作文，题目是给定的，题目是什么呢？ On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注意一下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啊，网络新词。那么表面意思呢是论或者说谈论网络新词啊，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Words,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Your essay should start with a brief description of the picture、这个题干中明确要求我们在写作的时候呢，第一段应该简短的来描述一下我们这个图画的内容。好，那么我们第二部分审题的重点呢，也就是说这个漫画本身啊，我们看一下漫画本身。那么漫画的主人公呢，我们说是一个妇女以及一个孩子。那么从他们的对话中啊，看出他们的关系是母子关系啊。我们首先一个一个来看，看一下这个主人公之一啊，其中一个妈妈，她是呢坐在一台电脑前面，那么手呢敲着键盘啊，握着鼠标。而这个电脑上，我们说屏幕上显示的是网络流行语。那么我们说弹出不同的一些例子啊，比如说这个 KFC 啊，悲剧、吐槽、给力、腹黑啊等等这样一些啊，我们说年轻人比较熟悉的网络新词、网络流行语啊，或者叫。那么这个我们说这个妈妈她表情呢是非常的惊异啊，非常的惊愕，非常茫然啊，觉得好像看到了一个新世界，非常不知所措的样子。那么我们这个儿子呢，他是背着书包背对着妈妈，然后呢我们有一个对话框，儿子心里想老妈太老土了，没办法交流了啊，比较的口语化，老妈太老土，没法交流了。那么我们说从这样一幅简单的漫画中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啊，不同的年龄段的人啊，我们说妈妈可能代表一个中年啊，我们说中年或者说中老年人甚至啊，那么我们的儿子呢就代表我们的一些年轻人或者说小孩子，他们对于这样一些网络流行语啊，网络新词的不同的看法。那么啊，妈妈呢不知所措啊，无法接受这样一个网络流行语，而儿子呢觉得生活中这个网络流行语已经变得不可或缺，那么不使用它呢都感觉没法交流了啊。我们从由此看到我们这个文章的话题呢，既然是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是一个网络新词这样一个话题，那么在不同年龄段的人中间呢，大家持有不同的观点。同时呢，我们说这个网络流行语它的一个影响啊，看到一个影响，那么使得这个母子俩之间，你看背对背的一种形式，是不是可能使他们的交流产生了一些更大的隔阂啊，一些代沟呢？对，这就是我们从这幅漫画中所分析的这样一个情况。好，我们同样的来欣赏一下这样一篇范文。那么题目呢是 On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啊，我们的第一段描述图画，注意一下它的一个基本结构句型。You can see from the picture that, 那么在图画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啊， confronted with the internet, which is flooded with a variety of new words, such as 悲剧、给力， the woman is looking at the screen blankly. 啊，我们看一下，那么在图画中可以看到啊，面对，注意 be confronted with, 啊，面对 be confronted with, 那么这里用过去分词啊，来进行一个开头。 Confronted with the internet， 那么坐在这个电脑屏幕前面啊，那么这个网络呢，互联网呢，我们说 be flooded with， 注意 be flooded with 这个短语 flood， 我们知道是洪水啊，洪水泛滥是洪水，那么它的一个 be flooded with 呢是非常形象的一个比喻意啊，它的寓意呢就是
像洪水一样泛滥充斥着，那么后面加的一个名词呢，通常是带有一点贬义色彩啊，这样一个事物啊，充斥着或者说像洪水一样泛滥啊。好，那么我们说在电脑屏幕上呢，有着大量的 variety of 各种各样的新词 new words，例如悲剧、给力啊，同学们在刚刚看到漫画的时候可能心里有一点紧张，因为看到这些悲剧啊、吐槽呀、给力呀啊，我们说腹黑呀，我们说这个是中文，那么怎么把它翻译成英文呢啊，同学们不要过分的焦急，我们说这样一些网络新词呢，可能它本身并还没有一个对应的英文的表达，那么再者呢，它是中文中特有的一种现象。我们说一般呢，现在这个国际化的交流中，具有非常强烈的中国文化特点的一些词呢，我们首先会给出它的拼音啊，或者再进一步的进行一个，比如说加一个括号进行一个英文的解释。那么这里也一样，对于这样一些新兴的网络流行语，我们只要给出它的一个中文悲剧啊，拼音悲剧给力，那么有时候呢需要的情况下呢，会更进一步在括号中给一个具体的英文解释。那么我们在这样一篇四六级作文啊，这样一篇针对我们中国大学生啊，又是我们中国老师阅卷的这样一篇作文，考场作文来讲呢，我们没必要处理的这么复杂啊。好，那么这些 new words such as 悲剧 and 给力啊， the woman is looking at the screen blankly， 那么我们的这个漫画的主人公之一妇女呢，她看着这个电脑屏幕啊，非常的惊愕，茫然失措。我们注意一下这个 blankly， blank 形容词是空白的，那么作为一个加 ly 作为一个副词呢，我们说是啊非常茫然，非常不知所措这个意思啊。However, 我们还有另外一个主人公 The son thinks that his mother is so outdated that she is hard to communicate with. 我们说另外一方面呢，然而我们的这个漫画中的儿子他认为母亲太老土了，那么老土 outdated, 过时的老土的 outdated,she is hard to communicate with. 注意一下 so,that 啊，太什么什么以至于，他是如此的老土啊，他觉得他妈妈就很难跟他沟通啊。那么这呢是我们说包括一个漫画中他的图文的一个描述啊，大家注意一定要注意这个描述的全面性。好，那么第二段呢，我们就相应的要就这个图画内容本身做一个分析。我们说很显然文中的这个图画中的两个主人公妈妈和儿子，他们代表的是对网络流行语这样一种新兴的现象它的一个不同的观点，那么不妨呢我们就从中抽离出这样一个两个概念来进行描述。那么除了这个第一段呢，我们说第二段它就变成了一个我们的中间段落呢，就变成了一个对比选择型或者说观点对立型啊，这样一个议论文的写作方法。那么大家在写作的时候呢，要灵活的转换，然后立刻我们回想一下我们的对立观点型的一个议论文它的写作方法，要注意我们对立观点型两个段落之间的连接两种不同观点之间的一些衔接词汇。好，那么首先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一段。 Apparently the mom and son in the picture present two different attitudes towards new words from the internet. 我们看一下总起句。很显然呢，我们这个图画中的母亲和儿子，他们代表了两种对于网络新词的不同的态度注意 attitude, 它后面的介词一般用 towards something, 对于什么什么的态度。那么看一下具体是哪两种态度呢，就要用一个总分的结构Those who are keen on new internet words find it very interesting and humorous to add fashionable words to their online and daily communication. 注意那些认为那些对网络流行语非常感兴趣的人认为呢，使用网络流行语非常的有趣，而且它本身也是非常幽默的。好，那么可以为他们的网上或者说是日常的对话呢，添加一些非常流行的时髦的词汇Find something interesting and humorous 注意
find it 加形容词加 to do something， 那么认为做某事非常有趣，非常幽默。Furthermore， 那么另外呢，我们说对比选择型、对立观点型的议论文呢，我们在提出一方观点的同时，也要阐述一下他这样看的啊，他有这样一种看法的理由。好，那么第二点原因 ，Furthermore， they believe that new internet words enrich their vocabulary and expressions， which is in line with modern people's pursuit for novelty and innovation。好，另外一个原因呢，这些对这个网络流行语支持观点的这样一些人，他们认为啊，这个新的网络流行语，他们呢能够扩大我们的词汇量。注意一下这个表达的搭配啊 ，enrich one's vocabulary， 扩大词汇量，以及表达方法啊，扩大词汇量和表达。那么这样一种现象呢，是和现代人他们的追求相符的。注意 ，be in line with 啊，与什么什么相符，与什么什么一致。那么现代人的追求是什么呢？是对于创新啊，对于创新、标新立异这样一种追求。注意 ，novel。啊，它的名词呢是小说，那么形容词呢 ，novel 是新的啊，一些新兴的这样一些意思。那么注意 novelty 啊，新意、创新和 innovation 呢，可以说是同义词。好，那么这个主体段落的第一段呢，我们说是第一种人啊，对网络流行语持同意观点。这样一群人呢，他们的一个观点和理由，那么首先他们认为啊非常有趣，那么第二个呢是有利于扩大词汇量，以及呢鼓励人们创新这样一些观点。好，那么看一下，既然是对立观点，我们说另外一群人他们怎么看呢 ？Others suppose those new words are misleading, for it might confuse the younger generation in terms of language study and usage.And children might be misguided to use these words in improper occasions. 好，那么我们说另外一群人呢，他们认为这个新兴的网络词汇，他们有产生误导性这样一种倾向啊，会误导人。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会让我们的下一代啊，这个更加年轻的那一代人呢，会让他们产生一些迷惑。我们说在哪方面呢 ？In terms of 啊，在语言学习和使用上呢，会产生一些疑惑，因为我们说网络流行语，它在语法上也好，或者说相对学术一点的层面来讲呢，它并不符合啊，并不是特别符合我们的一些逻辑联系，或者说一些语法的一些规范的表达，因此呢，这些人就认为它可能产生一个误导性。And children might be misguided to use these words in improper occasions. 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我们的一些正在学习语言的孩子啊，他们在接触了网络流行语之后呢，有可能在一些不太恰当的场合啊，或者说一些正式的场合使用网络流行语，那么是不太恰当的。Besides, 那么他们也有另外一个原因。Besides, generation gap between parents and children may be widened because children tend to communicate with peers who use the same language rather than with their parents. 啊，我们看到说，另外一点呢，他们认为，家长与孩子之间的这个代沟 generation gap 啊，一辈之间的代沟呢，有可能扩大。注意这个。动词的搭配是 widen the generation gap 啊 ，widen the generation gap。那么我们说缩小代沟，它用哪个动词呢？啊，对了，就是用 narrow 啊。我们说 narrow street 狭窄的街道，这个 narrow 啊，它作为动词的时候呢是缩小啊 ，narrow the generation gap 或者 widen the generation gap。好。那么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从图画中也可以看出啊，以这个儿子为代表的这样一些孩子啊，他们更倾向于呢与自己的同伴交流，因为他们的同伴也使用这样一些相同的网络流行语，而不愿意跟他们的父母交流啊。注意这个 tend to 倾向于啊，更偏向倾向于。好，那么这是第二种。持有反对观点的人，他们的一些态度、看法，以及他们的原因的陈述。
好，那么最后一段呢，作者就要进行一个总结。As a college student, I consider the emergence of those new words as an irresistible trend. Nevertheless, we should be aware that they can only be applied in casual occasions. 好，那么作者认为啊，我作为一个大学生，我认为呢，这个网络流行词或者说网络新词的一个出现，它是一个不可逆转的趋势。Irresistible trend 啊 ，resist 是抵抗，那么它的一个反义词，它的一个反义词的一个形容词呢是 irresistible， 注意 r 要双写啊 ，irresistible trend 不可抵挡的趋势。尽管如此呢，但是啊，我们应该有这样一个意识，也就是说，这样一些网络流行词呢，它们只能在日常或者说网上一些非正式的一些比较随意的场合中使用，那么就是提醒大家要辩证的看待这个网络流行语，尽管它是一种趋势啊，我们的年轻人非常喜欢用这样一些网络流行语，但是呢，我们说从学术语言学习和使用的角度出发呢，我们应该注意它使用的一个正式的场合。好，那么这呢是我们第一篇啊图画作文，通过这样一幅漫画呢，是就一个社会热点话题网络流行语的出现，不同人的观点做了一个阐述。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二个作文。那么同样的呢，我们来审一下题。首先 directions 部分啊，在30分钟之内呢，你要写这样一篇短文， which is entitled The Impact of Online Social Networks 啊，同样的也是跟我们的互联网这样一个社会热点话题有关。好，那么我们的命题作文它的题目是，我们说网络社交工具，网络社交网络它的一些影响，那么注意关键词是 impact 啊，一个影响利弊分析啊。我们说同样有 essay should start with a brief description of the picture， 那么同样的呢，我们在文章的开头要对我们的漫画进行一个简单的描述。好，我们审题的第二步呢，就是我们的图画本身啊，那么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幅漫画。这幅漫画啊，一看是一个主人公，一个男孩子，他坐在一个书桌前面啊，上面有一个笔记本电脑，上面有一个电脑啊。我们说这个电脑的屏幕上呢写着 Facebook 啊，脸书，那么是国外非常流行的一个社交网站啊，社交平台。那么男孩呢非常专注的认真的敲着这个键盘啊，那么下面有一句话，首先他用的是一个第一人称，那么显然是这个男孩子他的一个心理活动，或者说他自己说的一句话。 I am trying to add more friends 啊，我呢要试着加更多的好友。那么我们熟悉我们身边的这个社交工具有哪些呢？比如说微信啊、微博、QQ 等等，我们现在用的啊。那么我们说这个 add friends， 大家应该非常熟悉，是添加好友、添加新的朋友这样一个意思啊。那么也是在这样一个社会热点话题之下的一个关键词。Add friends。 那么好，我们看一下另外一群人呢，那么在这个简单的一个图画中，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主人公他是坐在自己的房间里面，那么这样一扇门，那么门外呢有好多他的小伙伴们在门口望着他，等待着他，可能是想约他出去进行一些活动。好，那么我们显然呢，我们这个主人公并没有理会他的一些小伙伴。好，那么大致的一些内容呢就是这样，然后具体呢还要我们结合图画来分析一下它的寓意。好，同样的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文章的范文。第一段呢是我们说描述一下这个图画啊，揭示它所反映的一个社会现象，或者说引出文章的这个话题。In the picture, the man sitting in front of a computer is trying to add more friends on Facebook.While a bunch of friends waiting at the door ask him out. 啊，我们看一下，我们说在图画中看到这个男人呢，他是我们说这个男孩子他坐在电脑面前，尝试着添加更多的朋友啊。他使用的这个社交网站呢是 Facebook。好，那么我们说很好的把图文结合起来，进行了一个连接，一个连贯的描述。那么 while 啊是一个对比的一个衔接词，那么与此同时呢 a bunch of 啊 a bunch of
许多等于 a number of 啊，许多朋友呢正在我们说这个门口等待着他。Ask somebody out， 约某人出去啊。那么与此同时呢，他的许多朋友在门口等着他，想要约他出去。这是文章的一个基本的内容。Apparently, he would rather add more friends of chat with them online than meet and go out with friends in real life. 那么我们刚刚讲到了，显然这个男孩子他是完全没有理会他的朋友啊，还在专注的呢敲着键盘。因此呢，作者就得到了这样一个猜想。那么作者认为，显然呢，这个男孩子他宁愿 would rather than。宁愿怎么怎么样而不愿意怎么怎么样。那么这个男孩子宁愿在我们说这个社交平台上添加更多朋友，跟他们进行聊天啊，或者说在这个网上进行聊天，而不愿意呢来见啊，不愿意去见或者说与那些真实生活中的朋友出去。好，那么这呢是作者给出的一个啊评论。好，那么最后呢，需要我们来引出一个文章的话题。We cannot deny that online social networks have affected interpersonal communication deeply. 啊，那么这呢是引出下文或者说引出话题的一个句子。We cannot deny, 啊，我们之前提到过有其他的表达。There is no denying that, 啊，一个 there be 的句型。There is no denying that, 或者说，啊，we cannot deny that, 或者说 undeniably, 或者说 admittedly, 啊。无可否认的是呢，我们现在的这个网上的社交网站呢，对于我们的interpersonal communication， 注意是一个固定搭配，人际交流啊，人际交流对于我们的人际交流呢产生了非常深刻的影响啊，注意一下。好，这是第一段，描述图画引出话题。好，那么第二段呢，就让我们具体阐述一下我们这个标题中的一个关键词 impact 啊。 impact， 注意往往看到这个 impact， 我们一定要从利弊啊，利弊两者进行全面的分析。好，我们看一下第二段作者是如何进行写作的。The online social networks have both positive and negative impacts on interpersonal communication. 我们说这个总体句啊，作者认为社交网站呢，社交媒体或者说社交网络啊，对于我们的这个人际交流呢，有正面的也有负面的影响啊。那么这呢是一个总体句。On positive side， 那么在正面呢，我们说Online social networks provide us with an opportunity to make new friends, exchange ideas, and so on. So it almost becomes an inseparable part of our social life. 好，那么在正面意义方面呢，作者看到我们的这个社交网络，它为我们提供了这样一个机会使得我们能够交更多的朋友。注意搭配 makefriends 啊，交新朋友 ，make new friends， exchange ideas and so on， 交流想法 ，exchange 及物动词，交流想法 ，exchange ideas with somebody 啊。那么这个社交网络呢，使得我们有机会能够结交更多的朋友啊，交流我们的想法。所以呢啊，因此啊，它几乎成为了我们这个社会生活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注意这个 inseparable 啊，它的一个词根呢是 separate，S-E-P-R-A-R-T-E 啊 ，separate 动词，分开、分离。那么它的一个形容词呢 ，separable 可分离的啊，前面加一个前缀 ，inseparable。是不可分离的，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好，那么正是这样一种原因呢，使得我们的社交网络成为生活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那么同时呢，我们还有另外一个负面啊， on the negative side， many people especially students may spend so much time on online social networking that they
barely interact with friends in real life. As a result, they may lose all the friends around them and don't know how to behave in real life interpersonal communication. 啊，我们看一下另外一方面作者的观点是什么。作者认为在这个负面上啊，负面这样一个影响呢，许多人，尤其是我们学生啊，他们有可能会在我们的社交网络上花费太长的时间，那么以至于呢，他们很少能够在真实的生活中与现实生活中的朋友进行一个交流。好，注意几个表达，第一个 so that 啊 ，so that 如此以至于。那么第二个呢是 social networking 啊，网络社交网络，以及这个 barely， 注意 bare 形容词很少，几乎不，那么它是一个否定啊，加上 ly 副词 barely， 那么他们很少 interact with somebody， 与某人交互，与某人交流啊，交流联系 interaction， 名词是 interaction。 好， as a result， 那么结果呢，这样做的结果是什么？ they know lose all the friends around them and don't know how to behave in real life interpersonal communication. 好，那么这样一来呢，它的结果就导致这些人啊，他们会失去现实生活中的他们身边的朋友，那么他们也会变得在我们说现实生活中啊，真实生活中 real life 加一个 hyphen 连字符形容词，真实生活中的我们说人际交流中呢，他们也会缺少这样一些技能的锻炼，因此呢，他们不知道在真实生活中人际交流中应该注意哪些行为方式啊，他们应该怎样表现。那么第二段是一个非常全面的对于社交网络这样一个话题啊，这样一个 topic 进行它的利弊分析。注意我们利弊分析，利弊它的一个说法本身呢有很多种，那么在第二段我们的范文中呢，它给出的是一个 positive negative impacts 啊，大家注意积累一下。好，那么最后呢，我们第三段作者给出一个观点。As I see it, 啊，我认为 ，as for me, as far as I'm concerned, 啊 ，in term, in my opinion, from my point of view, 或者说是personally 等等啊。As I see it, 那么我认为呢 ，we should use online social network more reasonably. 啊，一般建议我们说也是在理性思考的基础上啊，我认为呢，我们应该更加理性的啊，更加理智的使用社交网络。We should pay more attention to people around in real life rather than indulge in virtual social networking. 啊，作者认为我们应该更加理性地对待我们的社交网络。那么在真实生活中呢，我们应该更加关注啊， pay more attention， 把我们的注意力更多的是放到我们现实生活中的朋友啊。我们说应该更加关注真实生活中的你的身边的人，而不是呢 rather than， 而不是说沉迷于社交网络这样一个虚拟的世界啊。注意一下 indulge oneself in 啊，沉溺于，放纵啊，放纵，沉溺于这样一个意思。好，那么这个 virtual 呢， virtual 是虚拟的，虚拟的跟 real life 是相对的啊，跟 real life 相对。好，那么这个呢再给大家提醒一下啊，这个 virtual 和 real life 呢也是我们之前提到一个衔接技巧，那么这里使用的一个手段呢是反义词啊，用反义词来做到上下文的一个连接。那么真实生活中怎么样啊，这个虚拟的世界中应该怎么样。好，那么这呢是这样一篇有关于我们的社会啊，现在非常流行的一个社会热点话题，也就是说社交网络啊，这样一个新兴事物呢，非常流行的一个事物，对于人际交流的这样一个正反面的影响。那么好，也是这样一篇图画作文。好，今天呢我们就以这两个例子好给大家讲了图画作文的写作方法。那么简单的进行这一讲的一个总结呢，就是图表作文、图画作文，它是我们描述文这样一种四六级写作题材的经常出现的一个
啊，命题形式。那么图表作文、图画作文呢，尽管命题形式不同，因为它的素材不同，一个呢是比如折线图、柱状图、表格等等这样一些图表，那么图画作文呢更多是漫画的形式，但它们两者呢都是描述文，有相通之处。第一段都要求我们简洁明了的呢能够对图画、图表这些素材本身呢进行一个描述啊，那么这相应的呢大家在平时积累练习的过程中要特别注意一些描述图画或者图表的句型啊，以及一些词汇。好，那么永远啊，我们说永远要给大家强调的一个呢，就是在文章写作的时候注意一个篇章结构的安排，以及段与段之间、句与句之间的一个词汇衔接啊，使得文章呢能够行文啊通顺。我们说结构连贯啊，这呢是我们这一讲描述文要给大家分享的一些东西啊，希望大家呢在练习中能够加以注意啊，更加多的积累一些好的表达方式。好，这一讲就到这里，谢谢大家。